我们一起欣赏吉星高照无人机高空灯光献礼。浩瀚的宇宙星空中，佛陀的智慧之光，如同璀璨星辰，照亮人类心灵旅程。让我们跟随这闪烁的光芒，穿越时空，探寻佛光山开山60周年及星云大师100岁诞辰的佛光之路。时光回溯到东汉永平年间，汉明帝梦见全身散发金光的圣者，于是派遣蔡兴请来迦摄摩腾、竺法兰2位高僧，以白马驮在经卷佛像，不畏惧艰难，顶着高温，经过万里流沙，肩负传法使命，抵达洛阳。永平11年，翻译佛经的场地因白马驮经而命名的白马寺，在佛光环绕中落成，成为佛教东传的圣地标志。跨越山海的传法之旅，不仅是经典的传承，更是慈悲与智慧的洞见，让佛陀遗教在东土扎根发芽，滋养万众心灵。慈悲之光无远弗届，佛光山开山祖师星云大师带着菩提愿力渡海到台湾，因缘际遇下，于高雄结下深厚法缘。面对当时佛教发展的困境，立愿积极培育僧伽人才，以弘扬佛法。却仍以坚毅的信心勇往直前。1967年5月16日，佛光山正式开山，大师率僧信2众垦荒，披荆斩棘，
张姓二众，在星云大师的睿智领导下，历经10多年耕耘，昔日荒芜丘陵，终在万缘愿力加持下，化为庄严辉煌、气势恢宏的佛光山佛陀纪念馆藏经楼。弘法利生，让信仰之根深扎，成为佛光普照、法脉绵延、滋养万众的佛国净土。佛光山在全球创办了5所大学，为社会培育了无数优秀人才，也在印度培育僧才，为印度佛教的传承注入新的活力。佛法不离世间觉，星云大师以文化为桥梁，将佛法融入艺术、文学、音乐之中，创办人间福报，设立人间卫视，让艰深佛法走入日常生活，以大众喜闻乐见的形式，领略传统文化与佛法的深邃内涵。大师富有禅意的一笔字书法，更见证星云大师突破困境、坚毅不拔的伟大情操。而星云大师全集395册，汇聚一生修行感悟，版税资助教育，落实文化弘扬佛法的理念，更为后世留下跨时空的精神财富。真正的慈悲，从不是遥不可及的佛力，而是对众生苦难的真切回应。星云大师将菩萨道的修行融入世间，创办养老育幼场所，寒冬送暖，急难救助，走入校园、监狱、社区各角落，推广做好事、说好话、存好心，当社会纷扰，推出慈悲爱心列车，倡导道德重整、心灵净化，找回良知，安定社会。佛光会犹如人之双臂、鸟之双翼，在相辅相成之下，为世界遍撒光明与希望、和平与幸福的种子。
让我们在禅境共修现灯祈福法会，祈求诸佛菩萨护佑加持，平安吉祥，事事如意。佛光山开山60年，星云大师以人间佛教的宏愿，让佛法弘传，遍照全球。我们立足台湾，放眼世界。近300座庄严道场，在5大洲拔地而起，如万盏灯塔，照亮世人心田，成为万千信众的灵魂归宿。